那我们再来看这里。我开关吗？哎，没关系，开着也好。好，然后这里是它的原厂电路图。好，原厂电路图。好，那我们把原厂电路图就直接看底下这个放大的，好，放大版。那我们就稍微看一下。其实电脑版唯一一个好处就是它的电路图都已经帮你标示很多位置都一模一样了，所以这种电路板跟这种插pin的位置，其实它都已经固定。你要出故障，或是你要检查，其实它都有相对性的功能跟它的接线的位置，对不对？那我们看这边有温度调节器，白黄绿，那你就看白黄绿是哪一个，是不是这一条？好，白黄绿。那我们刚刚看那个温度开关旋钮，是不是也是白黄绿？在侧边这边的那个电阻，对不对？好，那这个化霜感温器有黄黄黑黑，但是它只有哪几条有接？哦，黄黄黑黑都有，所以黄黄一组，黑黑一组。那这里有2个温度感测器，一个叫化霜，一个叫做 F 温度感测，对不对？好，那一个可能就是我刚刚讲的，它贴在的那个铝管的上面，还有一个是户内的温度感测器，户内的在右上方外侧那一个，对不对 ？OK， 那这里有一组比较粗的线，红灰白青桃，那是不是就这一组？红灰白青桃，这用背吗？不用背啊，你对线就好了，看颜色啊，看位置对不对啊，对不对？我以前都会跟你讲哦。不是啊，我们的电路图上就一定要告诉你它的线接在哪里嘛。你不讲，原厂图人家都有写啊，你不讲，我怎么知道你插的点到底对不对？还有这些大的插pin，我不会告诉你它接在大插pin。不过你看啊，除了这边可以插，不然哪边还可以插？它也没有多做其他的位置给你插，对不对？好，那再过来这个黑红。哦，这边还有吗？黑红电风扇，有很小的字，红黑这样。哦，电风扇。好，那其他呢就是比较大一点，例如说我这边有电热丝，化霜电热丝，化霜电热丝我刚刚就讲说是那个铝管里面的电热丝化霜，户内灯有嘛？好啊，这个是上面的门开关，下面的门开关。下面门开关有1、2、3、4个点嘛，刚刚看那不是有不能接触的地方嘛，对不对？上面门开关只有2个点，对不对？好，然后这里有做了一个温度保险丝，这个温度保险丝就是我刚刚讲的，有一些它很明确的包在刚刚那个铝箔纸上面的，它可能有一个是保护化霜的时候不要过热用的，所以从这边化霜会走这里。这里化霜电就走这里，接电回去，所以由这边供电，这一只脚供给基板，基板的白色控制这边的除霜白色嘛，然后黑色接到温度保险丝回来，是不是形成一个回路？这叫除霜回路嘛，从这里灰到这个灰色往下一个开关给白，白接到化霜，接到这个电热丝。这2个是并联嘛，接完之后再由黑回来，再透过这个保险丝，保险丝是0欧姆啊，当做导线，不过过热或是过电流它就烧掉了，好，然后再由红回来，这边就是一个回路了。然后另外一个回路是什么？压缩机启动回路，我电送给灰，再由底下可能控制了桃，桃结果是门开关，门开关再经过了温度保险丝。好，那这是门开关。那桃是什么？这边有一个单向跟阻抗，是为了万一门开关这边一定是短路的嘛，保险丝过来，这边是短路的，底下也是短路的，经过这里再来到这边，可能就是控制了那个灯泡或者是电风扇的使用嘛，对不对？那压缩机是哪一个？青色，电源从灰色进来，来到青色做一个开关。开关就控制青色，来到这边，青色这里也是青色，青色进来之后有一条直接灌到压缩机的 R 端，直接灌哦，
虽然说中间有接触到谁，哦，那青色又经过一个电容器，跨过电容器之后，跑到了 S 端，对不对？那中间这里是不是有个零件？这个零件跨接什么？跨接 R 跟 S，R 就是这个 M。哦，待会我们之后讲原理的时候会就告诉你压缩机的 RSC 怎么判断。好，那 R 就是 M， 好 ，R 跟 S 中间跨了一个阻抗，然后 S 端又接了一个电容，这叫做永久电容式的启动模式。好，这到时候我再教各位那个怎么去驱动它。然后 C 出去，这边就会有什么 RC 的线圈。SC 的线圈 ，SC 启动 ，RC 运转，所以启动要接谁？用电容来启动，所以启动线圈。那直接灌电 ，RC 就是运转，直接灌电。哦，氢是不是直接通到点？通到 M， 对不对？青色是不是通到 M， 通到 C， 然后 C 出去，这里有一个过载保护器。过载保护器它也是短路的哦，过电流它才会跳开，过热它才会跳开，所以它有一个过负荷的继电器，好，就过载保护器。那吸出去之后，是不是又接到红？所以看哦，灰进来，开关青色，是不是这边都是同一条？灰等于氢的意思，对不对？好，氢到这边是不是电源？红在这边是不是电源？电源的两端接什么 ？RC， 对不对？电源接到 R。C 接出去，对不对？所以接在电源上的就是 RC 线圈，接过电容器，再跨过电容器到另外一边，这边就是 S， 哦，这是固定的哦。一般的单向电动机都是这样子，好，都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稍微先记得 RC 永远接在电源上 ，S 一定要跨过一个启动装置。好啊，到底是 S 跟 R 中间要有个东西，还是 S 跟电容器中间要串个东西？到时候我会用单向电动机的启动模式再教你们。好 ，OK， 好，这个是电路的一个判断好方式。再过来是要对到它身上，就照着颜色啊。电容器是不是这一颗？电容器的两端是不是一个橘色一个青色？一个橘色一个青色。那电容器的好坏，我就是要把它拔起来。对，用你们的三用电表，三用电表有可以判断指针的偏移嘛？量测电容器的时候，它指针会偏，然后再慢慢的回到无穷大，这叫充电放电。对，电容器有充放电功能，我们可以暂时决定它是好的还是坏的，暂时哦，但不是绝对哦，因为有时候这一颗假设是15 μ， 就要衰退到剩下2 μ。它还是有一点点充放电，可是你不知道它到底是15 μ还是2 μ， 所以我们到最后还是要拿真正的电容感测器去量，确定它有15 μ上下，正负10%到20%，这个电容器我们就当它是好的。OK， 好，所以电容器还是要拿正确的去量测。好，那因为它是交流电容器，所以它没有正负极之分，它没有正负极的问题。那这些颜色线就按照这个去看。那我要讲一个比较特别，就是假设我今天我要小出故障，可能有一些是这样哦，我把它拔下来。啊，你看哦，它都是1、2、3、4、5、6、7、8、9只脚，它是2、4、6、8没有接，对不对？那假设我把这一个红色轻轻压一下，然后把它抽出来，把它接到2。好，啊，你眼睛够不够力？好，去看到说我把它接上去的时候，这个是不错的。那你要去看啊，这里也有啊，可是它没有写1、2、3、4、5、6、7、8，对不对？哦，所以我就大概用这样子的方式跟你讲。假设你看哦，1有针脚，2没有，3有，4没有，5有，6没有，对不对？1、3、5、7、9有。啊，你接到2，是不是2就变空接，没有东西。好。那要记得，如果我插这样，这要怎么写？这个pin角的位置叫 CN1， 这也叫 CN1， 在底座有写 CN1， 这边没有写嘛，对不对？底座有写 CN1， 有写 CN1 红色错接，那个好啊。
我们就写，对对，我们就用判断，这已经是算最简单的用眼拙的方式去看，眼拙，就没东西可以出，就是这样出了，好，知道吗？好，那如果出零件，刚刚讲，我讲电容器坏的，你怎么判断出它是坏的？这个也是要量，对不对？好，来，那最后我们看，这是电源进来，电源这条线，这一条。这一组线，进来之后是不是要接这边的线？接进来之后，我是不是要再控制压缩机？那刚刚说控制压缩机是谁？青色、红色，所以青红两色是我的电源输入端。那有透过一个电容器，或是透过一个 PDC 变橘色，所以你看啊，这边是有青色、红色跟橘色，对不对？好，那再过来，这里又有零件，把它拔下来。好，那压缩机 RSC 怎么量测？到时候我在原理课教你们怎么量测。它有3只脚，它有分成是上面一个点，下面2个点的，还是上面2个点的，下面1个点的。那它这个叫过载保护器，是这一颗过负荷继电器 OL。过载保护器，这一个叫启动继电器，PDC 启动器。好，我在原理课的时候再教你们怎么做。那到底是我们从这边看进去是里面有2个洞，这里是不是2个洞？这2个洞有分成是靠近比较内侧的，靠近比较外侧的，所以它3个点是不是长这样？内侧、外侧。上面，那我要插这个东西的时候，我就先把 OL 先插在上面的洞，然后 PDC 去压在下面2个洞，这样就会形成一个三角形，有没有？上面1个洞，下面2个洞，压进去。那你看这里有做2个挡板，就是要让你这个先插，再用这个去压它。到底是里面是 R 还是外面是 S， 还是里面是 S， 里面是 S， 外面是 R？到时候我再教你们怎么量。你把 RS 判断完了，就是 MS 判断出来了，你才知道后面的线到底是青色接在下面，还是青色接在上面对不对？好，这样了解吗？我们先把这个第一个 OL 先插进去，然后第2个 PDC 再接回去，对不对？好，我们先插给你看，这样插住那个洞。插着，然后 PDC 再从下面，再从下面压回去。好，这样把它压好。好，一般都会有盖子，就把它盖回去。好，这个零件。那我再教各位这个零件怎么样用。这个在正常一般量测的时候，OL 去量测是短路的。OL 去量测是短路，量给各位看。我们搬欧姆档，我要量测这一个后端跟前端接线的 pin。好，你看到吗？他们昨天有出故障，不知道这个好在坏的，那我们就先量看看。这角膜先拿下来，来这2个加上去，看，它是0欧姆，0点多我们都算0的。如果你用 BB 档，把它调成 BB 档，你去量它是导通的，会叫，对不对？对。OK， 那这个呢 ，PDC 的2端呢，我们就不要用 BB 档，我们直接量。前面的2个洞，看它是不是有4到7欧姆左右，大概5点多嘛，对不对？好，那表示这 PDC 也是好的。那另外，如果要快一点判断 PDC 好的坏的，除了量阻抗，阻抗是直接判断好的坏的，那另外是摇，如果它摇起来会沙沙叫，表示它里面有一个陶瓷片碎掉了，所以
你量出来可能会有20几欧姆、30几欧姆，或是100多欧姆，那个都是坏的。那阻抗就是大概4到7左右而已。好 ，OK， 啊，这个是0欧姆，就是4到7，摇起来又不会沙沙叫。啊，这个里面是有双金属片，所以 OL 摇起来有声音是正常的。好，因为它里面有那个比较会松动的那个铁片，好，或者是铜片。好，那我们就再把它接回去。这样子，那有时候也可以判断压缩机好的坏的，那我们就把它全部拔下来，然后用什么？一样用欧姆档，然后我们去看，到底好的还坏的，帮我拿一下。那我们现在量上面跟内侧，哦，上面跟内侧。7.3欧姆，7.0欧姆，对不对？好，那上面跟外侧5.8、5.9，一个7，一个5，对不对？应该说一个7欧姆，一个是6欧姆左右。啊，如果是7欧姆，6.9、5.8跟内侧多少？7.6、7.7，那这两个加起来是多少？7.6、7.7，再加5，我们现在算8加6好了，8加6 13。那我们量下面2个点，是不是快接近13？有多少8加6 14。8加6 14，那现在是多少？12.6左右，对不对？哦，那是不是它的比值是对的？那比值要怎么判断是对的？我们先暂时这样看。哦，因为我们在原理课的时候会告诉你，一个是 SR， 就是 MS 是量测到这2个阻抗相加，然后 SC 有一个阻抗 ，RC 也有个阻抗，那 RC 最小 ，SC 第2大，最大是 SR。好 ，MC 最小了，好 ，SC 第2大这样子。然后到时候我们再教各位那个电路判断的部分。好，那如果知道的，我们就这个地方量完就 OK。那另外一个是压缩机是不是有异常？我们量接地跟3个点，随便一个点，基本上量到都是 mega 级以上的阻抗。哦，好像我刚刚量 C， 量不到了，对不对 ？mega 级以上的，依我们的电表来判断是判断不出来，因为基本上这一种里面的绝缘，我们马达不是有绝缘漆嘛？绝缘漆再遇到细钢片，它中间就是有一个绝缘漆的绝缘层。那我们刚刚量3个点是在量线圈的内侧铜线，对不对？因为铜线对外壳，它要透过绝缘漆，那绝缘漆都是几百 mega 以上，几百，好几百，1、200、2、300。如果你拿你的3号电表量得到任何一条线对地，量得到哦，绝缘漆快剥落了，还是绝缘漆有烧掉了，让你可以跟外壳的铁铜量得到，那这颗压缩机其实快挂了，或是已经挂了。好，所以基本上应该是量不到的。这个就是整体的一个判断。哦，所以我们看哦，说是从电路板是接线，哦，接线的问题。啊，电路板好的坏的没有办法这样判断。哦，电路板没有办法这样判断好的坏的。可是零件可以先判断嘛，有没有充放电，或是阻值有没有一模一样，我们可以拿专用的表来量。那下面这个 PDC OL 直接用电表量就可以了，压缩机直接用电表量就可以了，哦，就不用用到专用表来处理这件事情，哦，就把它接回去。OK， 那里面的那些零件位置就是要按照电路图去判断，哦，里面的那一些电路图，哦，就要按照这个来判断。OK， 那我们冰箱先讲到。